港府发表香港中共病毒疫苗安全监察报告，由开始接种计划至到五月底，共有87宗怀疑贝尔面瘫报告。经过审视之后，其中10宗被判断为不属贝尔面瘫，其余77宗为怀疑贝尔面瘫个案。专家委员会初步分析，接种科兴疫苗同贝尔面瘫可能存在潜在关联。被怀疑的77宗贝尔面瘫个案，年龄由20到87岁，接种科兴同伏必泰疫苗约各占一半。专家委员会留意到，接种科兴疫苗之后若干贝尔面瘫的报告，初步分析两者可能存在潜在关联。香港大学已经应专家委员会要求，开始一项研究进一步分析贝尔面瘫同疫苗的关联。截至五月底，卫生署共接获18宗在接种中共病毒疫苗之后怀疑触发严重过敏反应或者类触发严重过敏反应的报告。经审视后，有1宗属于触发严重过敏反应的个案，有2宗属于类触发严重过敏反应个案，余下的15宗被认为同疫苗接种无关。报告又指，在5月17日至30日期间，卫生署接获1宗符合呈报严重异常事件准则的死亡报告，涉及一名44岁女子。由接种计划开始到五月底，有21宗死亡报告，其中6宗已经被总结评估为与接种疫苗无因果关系。至于其余15宗，初步认为死亡同接种疫苗并无因果关系。在5月17日至30日期间，卫生署接获1宗打针之后怀疑患上吉巴氏综合症的报告，涉及一名65岁男子接种伏必泰5日之后出现双脚麻痹，入院治疗之后情况稳定。另外有1宗接种伏必泰疫苗之后出现血小板减少症的报告，涉事的是40岁女子，打针1日之后身上出现多处淤青，他入院治疗之后，血小板数目已经回复正常。